Happy Canada Day 156周年，在加拿大全国各地都有庆祝今日的国庆节。抛少少书包先，据他们资料记载呢，在1867年呢才正式成立加拿大。在第二年的1868年，他们才正式庆祝加拿大。但是这一日我们都还是未定为公众假期的。那又到1946年，灰省呢，他的国会动议将每年7月1号定为 Canada Day，知佢未通过，又拖，又到1967年啊！联邦政府咧又再重新审查包装，进一步确定加拿大日，嚟1867年啱啱好100年。咁又到1982年，佢嘅法律先正式通过。每年7月1号为 Canada Day， 咁先开始正式每年举行佢嘅生日啦，同埋公众假期。然之后全国各地就正式同一日庆祝。今日咧嚟到 Markham 旧滩。这里呢一度咧，喺6月17号，我当日都有嚟过。嗰阵时系有个 event 美食节，咁今日 Canada Day 佢就冇封路，变咗两旁都有车咯。每年麦琴政府咧。整個市容啊，佢都好抌本錢啊！啲花啦，佢麥琴有兩條舊街係整得好靚噶，每年我都有去睇啊，咩花都有。所以你話加拿大夏天真係好靚啊！上次嗰个视频咧就冇影周围两旁嗰啲屋啊，其实佢好有特色噶。呢啲屋正正反映旧加拿大。两旁呢啲屋咧真系好大年纪啊！我估佢可能都基本上有60或者70年。但是呢，有一些都会重新拆过来起过，小部分啦，不是很多，但是我都是喜欢旧的屋，有原来的风味多一点。值得一提咧，呢间餐馆系我嚟加拿大之后第一个餐馆消费。食羊啊，当时我哋 order 咗成只羊髀啊，味道啊，应该都唔系好记得啦，但系都 OK 嘅。真系估唔到疫情3年佢都屹立不倒，仲喺度。今日介绍应该是两个重点，第一个肯定 Canada Day 啦，第二个重头戏就是这个 Free Market 了。
之前在6月17号我都曾经有略摸提过这里有个 free market， 所以今天专程来看看他们这里的水果真的很新鲜，还有很多蔬菜卖，都有些精品店啊。又有麵包啊，香料，我見到有兩個檔口是唐人 owner 嚟噶，原来今天都有人在这里唱歌。DIY， 其实在我这家城市呢，被我发掘到有一间店铺是专门卖这些细细嘢的饰物，然后给你买回去做 DIY。 又忍不住买多一个 pizza， 今天收获都不错，买了蔬菜啦、水果啦，同埋呢隻奶啊，佢好好飲噶，好濃好滑，同埋佢最主要冇糖啊。其實 Markham 都有好多唐人活動啊，呢、這個節目係佢唐人電台喺度搞，氣氛都唔錯噶。晚上有各個地區都有煙花睇。这个烟花虽然离我有点远，但是都叫做有得看，欣赏一下，开心一下咯。